45件外贸小件套装，盒子一体成型，铰链连接，2个铁扣子。套筒扳手72齿机轮，整体都是珍珠镍的表面处理，采用德标 DIN 的标准。我们对比一下，加长套筒相同型号，外径剥皮深度不一样，都是6毫米的，外径剥皮深度不一样，更适用于狭窄空间。短套筒剥皮，相同型号，有懂这个的吗？没有剥皮，工作端剥皮，